先钓鱼工具，能让你躺着也能钓到鱼。下面就来看看胡子哥是如何徒手打造这个自动钓鱼器的吧。在地上先打上2根树杈支架，支架打好后，将1根自制的鱼线轮放在支架上，然后在距离支架大概1米处插入1根木桩，木桩必须正对鱼线轮中间，将地面的泥土拨平，然后将支架用麻绳绑住，防止上鱼的时候鱼线轮跑掉。绑好后，在鱼线轮的2头分别绑上几圈麻绳，这几圈麻绳是连接激发装置用的。后方木桩绑上2根粗的皮筋，试一试皮筋的弹性，然后将麻绳和皮筋绑在一起。2头都绑好后，转动鱼线轮将绳子绕紧，当麻绳卷到大概5公分处的时候，松手看看效果怎么样。最后再给它装上激发装置。鱼线轮的一侧用铜线绑上1小节竹子，底部放1根超过2个支架长度的竹子，这样一个简易的激发装置就安装好了。当有鱼拉动鱼线的时候，鱼线的力度就会自己激发机关，从而达到自动拉线的效果。经过胡子哥的多次调试，装置也达到了最好的状态，现在就可以让它正式上班了。将装置设置好后，在鱼钩上绑上诱饵，然后把诱饵丢入河中。为了防止大鱼拉走装置，可以在装置前再做一个固定支架。当一切都准备好后，就可以开始钓鱼了。为了记录下鱼上钩的镜头，小哥还在旁边装上了摄像头。喜欢看这类视频的小伙伴，记得点播关注，每天持续更新。